他说有一个袋子里面哦，装有相同大小的10元代币3枚，5元硬币2枚，总共有5个硬币。从袋中呢任取3枚，他会把任取3枚4个字画一下。这是它的游戏规则啦，任取3枚，则所得金额的期望值是多少？那像这种题目呢，同学应该会觉得说，老师还好啊，就是一个很单纯的求期望值的问题嘛。那首先第一个方法这个题目我会用好几个方法来做。那第一个方法呢，我们用我们的标准流程来处理这个问题。好，那标准流程的第一个步骤，同学告诉我应该要先做什么事情？你要先定义你的随机变数是谁。好，所以首先呢，我们先来令随机变数 x， 随机变数 x 表示什么东西呢？所得的金额。OK， 来，写上去哦。令随机变数 x 表示所得的金额，这样可以吗？好，要先定义你的随机变数嘛。那第二个步骤，当然同学你就很清楚啊。我们接下来要写出这个随机变数的什么东西？它的几率分布，对不对？它的几率分布表。好，那请问同学我现在从这个袋子里面呢，拿3枚硬币出来，那 x 表示所得到的金额，那有没有可能我3枚拿到的都是10块钱？有可能啊，所以我的金额第一种可能性可能是30块钱。如果我3枚拿到的都是10块，这的确是可能发生的，对不对？好，那再来，如果我拿到2枚10块钱，1枚5块钱，那这个时候我取到的金额应该是多少？应该是25块。好，那最后一种情况呢，当然就是我拿到1枚10块的代币，2枚5块的代币，这样子的话，我的金额就是多少钱？就是20元。好，从袋子里面呢拿3枚硬币出来，所得的金额只有这3种情况，对吧？你同意我的看法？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应该来计算它所对应的几率？那这个几率其实也挺好算的这些硬币你都要当成相异。所以来，同学，这个30对应的几率是多少？它的分母应该是 c 多少取多少 ？c5 取3。那分子应该是3枚都要拿10块嘛，所以应该是 c3 取3，对不对？来 c3 取3。好，这个马上可以算出来。同学，这个几率是多少？1/10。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嘛？这个几率是1/10。OK， 好。那如果是25块钱呢？好，那这个时候分母是 c5 取3，对吧？好，那25块代表我要从3个10元硬币里面选2个出来，所以分子的部分会有一个 c3 取多少？取2，然后要搭配1枚5块钱的硬币乘上 c2 取多少？ c2 取1。好，所以这个几率算出来是10/多少？326，好，是10/6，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好，那最后一个这个几率来，我们也把它写出来。如果是20块的话，分母是 c5 取3。好，20块那就代表10块钱要拿一个 c3 取1，那2个5块都要拿出来 c2 取2。所以这个几率是10/多少？10/3，对不对？把它对应的几率找出来，这个不会很困难。那接下来呢，这一个题目的最后一个步骤，第3个步骤。expectation of x， 这个随机变数的期望值，我们昨天其实跟同学讲过，期望值就是一个长期的加权平均嘛，就是把随机变数所取的值乘上对应的几率，把它怎么样？把它加起来。所以我们来算一下就是把30乘上1/10，再加上25乘上6/10，对吧？再加上20乘以10/3 ，OK， 所以这个算出来是多少？我看30加60，90，然后再多少？240除以10，对，是几块钱？24块钱。OK， 好，那这一题我们的标准流程用期望值来处理，好，就这样做。同学这样可以吗？
可以吗？很简单嘛，好，定义随机变数，找出它的几率分布，然后计算它的期望值。好，那你说老师，那这种题目就没什么啊？为什么要给3个赞呢？3个赞的原因是因为同学接下来你旁边找一个空白的地方，我们要来讲一个进阶的方法。来，标题跟我一起写。我要来介绍一个处理这种类型问题的一个进阶的方法那这个方法，当然，同学我跟你讲它的证明我是不证的。好，那但是它本身很直观，你应该可以很容易接受这个方法它的一个 idea 好，那这个方法是这样子，同学取 n 个那这 n 个东西呢，可能是什么？可能是球。好，按照题目的要求可能是球，可能是硬币，可能是什么东西？可能是骰子。不管，其实有很多可能性取 n 个的期望值来，取 n 个的期望值的 expectation of x。数学上其实我们可以证明其实它是可以证的，它会等于什么东西呢？它会等于取一个的期望值。好，然后再乘几倍？再乘以 n 倍。来，请同学把这个东西把它写上去。取 n 个的期望值，我们数学上确实是可以证明，它会等于取一个的期望值乘 n 倍，好，乘 n 倍。那你说老师这个怎么证呢？这个证明我想我们避开其实它直观，我先解释它直观的意思我先把它框起来其实讲到这种证明的东西我们现在其实跟以前已经不太一样以前就是什么都要证给学生看。但是现在很多东西就是有一点直观，然后学生可以接受，好像就可以。比如说，我讲一句实在话，在座的同学，你们在1年级那个叫什么多项式函数那边，一定有用过一个定理，很有名，叫做牛顿定理，有用过吗？找一次因式跟有理根的牛顿定理。但是请问你会证吗？不会证。老师上课有没有讲？我跟你讲，老师上课也没有讲，他放在附录里面，因为考试不考。但是你会不会用？你会用用得很开心嘛。但是你知不知道它怎么来的？其实你不知道，你可能只是觉得说，好像有一点 feel， 对不对？就是让你直观就好。那这个东西其实也是类似的想法来，你看取一个的期望值它取一个的期望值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个取一个的期望值，就是你去算每个硬币的什么平均价值取一个的期望值就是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那我取一个的平均价值如果是8块钱。那取3个当然就乘3倍，就24块钱，懂这个意思吗？好，这个应该是直观的。好，那我们现在就用这个概念来教同学处理这个问题。好，所以这边接下来呢，请同学找个空白的位置你写一个例解1，2个。好，来写一个例解1，好。我们一样用刚才这个方法可是现在呢，来我们的solution就这样写。第一个步骤，我们定义一个新的随机变数叫做 y， 令 y 这个随机变数表示好，写在这里好吗？我觉得这空间的设计不太好好讨厌写在上面好了，对不起。拍谁？我问一下像那师傅他第1节没来，他昨天也是一样是吗？对啊。对，你什么时候出现的？你什么时候出现都没跟我讲。王于欣呢？他又错过公车了吗？来，
我们另一个新的随机变数，不要跟刚才那个 x 混在一起了。另外一表是什么？取一个的金额。好，刚才那个 x 是取3个嘛，那我们定义一个新的随机变数叫做 y。好，那这个 y 代表取一个的金额。好，可以吗？好，那第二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嘛，因为我们现在只要取一个，然后乘3倍就好。好，所以第二个步骤写出它的几率分布。那写这个几率分布哦，你会发现，当你采取这样子的观点来处理这个问题的时候，这个题目就变得非常非常的简单哦。因为同学你想想看哦，刚才取3个，你要考虑的状况比较多。可是我现在只有取一个，你觉得取出来的金额有几种情况？那就2种啊。那我袋子里面取出来不就是10块钱，或者是什么，或者是5块钱嘛？那取到10块钱的几率来是多少？5分之多少？3/5啊，加简单对吧？那取到5块钱的几率是多少？2/5啊，就这么简单啊，对不对？那第3个步骤，我们就先来计算，当我们只有取一个的时候，它的期望值是多少？对不对？就10乘上3/5，再加上5乘上2/5，对不对？那这个当然算出来是多少钱？是8块钱。对吧？那这8块钱是什么？每一个硬币的平均价值是8块钱，对不对？当你每次从这个袋子里面拿一个出来，再放回去的时候，长期下来你可以预估嘛，但你的期望值是8块钱。好，那最后一个步骤来第4个步骤，我们这个题目是要取3个，所以我们的 expectation of x。好，根据我们这边的这个定理，对不对？取3个的期望值就是取一个的期望值乘3倍，所以 expectation of x 它就会等于3倍的 expectation of y， 所以就是3乘8。这一题答案是多少钱？24元，可以吗？好，就这样子。所以考试不要讲说取3个啦，取10个也一样。好，你再复杂的问题也是一样。好，先算取一个，然后再看你乘几倍。听懂我的意思吗？好，这是另解1哦。那旁边还有位置吗？来，再写一个另解2。H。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个另解2哦，来，你仔细听哦。这个另解2就是这样子的，同学，这个期望值 expectation of x， 好，仔细听呢。来，我们刚才不是讲吗？就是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啊，我写中文好，来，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 A。我们来开赌盘，你觉得明天会不会放假？不会。我跟你赌会。会要不要？我们要赌什么？我们要赌什么？我不知道要赌什么。赌一盘还是什么？吃鸡。老师上个礼拜上个学期不是说吃鸡排？好，要鸡排要现在吃吗？这么热的天气，这么燥热。我们可以去厕所吃。吃刨冰。我换吃刨冰。吃刨冰不错，我喜欢吃刨冰这个。吃鸡排不好。我昨天去那个，我昨天买一杯饮料，遇到那个阿良跟那个许家强，他买午餐。对啊，然后阿良还说不可以喝饮料，喝饮料会腹肌会练不出来。糖分的东西不要喝太多。那你喝什么饮料？还是有买啊，还是有。你就叫无糖就好了。我买那个。它要有特片的。不要，我买那个胡加红茶冰，我觉得蛮好喝的，你们知道吗？在陈红下来那边啊，转角学校那边，一杯1公升的那个，我觉得很好喝啊。我好了，看这边。我们改天来吃串边吧。好，改天来吃串边。看这边，好，别讲话哦。今天放假要读什么？反正一定会放假。
这不会，这很少。只要呢，然后再往下再写一行两行。来看这边，小姐，你看哦，这个期望值啊，取3个的期望值就是取1个的期望值嘛。我刚才是不是讲，取1个的期望值就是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再乘几倍，再乘3倍嘛？同意是不是这样子？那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很简单啊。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哦，就是我在这个袋子里面的什么总金额。这个袋子里面的钱，它的金额到底多少钱？去除以这个袋子里面到底有多少的硬币，把这些金额平均分配给这些硬币嘛，对不对？写中文来总币数，对不对？我记得昨天耀军有讲嘛，这是一种，其实期望值就是一种加权平均的概念嘛。所以今天我这个袋子里面的总金额，我的10块钱的硬币，同学有几个？有3个啊，对不对？那5块钱的硬币有几个？5块钱的硬币是不是有2个？对吧？所以我袋子里面的总金额是不是这么多？然后除以我这个袋子里面总共有5个硬币，所以平均每一个硬币它的价值是多少钱？8块钱。就这样，同学是不是这样？就这样嘛，对不对？就8块钱嘛。对不起，我这里是不是都忘记乘3？抱歉。我这里有写乘3哈，所以这里就写个乘3，不好意思我忘掉这个，所以这边就不好意思这边就乘3倍。好，所以这边会变成8乘3是多少？24元。来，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期望值，昨天耀军讲的好，加权平均，长期的加权平均嘛，所以你算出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再乘3就好了，直观嘛，这个直观对不对？那如果你完全懂它的概念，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可以来研究一下？来，请你翻到后面来，翻过来，请翻到第10页。如果你把这边写完你整理一下你的内容。我们来看第10页的随堂练习。来，第10页的随堂练习，同学这个题目给他2个赞。来 ，Hello， 仔细听翻过来第10页的随堂练习。这个第10页的随堂练习我用2个方法解给你看不用，我跟你讲都一样。来看一下题目就好。真的，其实本质上是一样的。你看这个题目你翻过来看这个题目，他说一个袋子里面装有相同大小的4颗红球跟6颗白球。这一题我们用图形来想，马上就破解掉。4颗红球，来，你画4颗红球出来。我不会害你，来跟着我一起画。4颗红球，考试的时候你这个球也不用画出来嘛，就放在心里面就好了，对不对？好，就点点点，好，6颗白球的画2个当代表就好，这样可以吗？然后他说呢，4颗红球，6颗白球，从里面同时取出3球，把同时取出3球画起来。他说同时取出3球嘛，那么其中取出这3球呢，含有红球个数的期望值。来，红球个数的期望值画起来。那这个时候，你要处理这个问题其实想法很简单如果你观念真的通的话，你应该会觉得这个题目根本就是秒杀的。来，同学看我怎么做这个题目这个题目只是把刚才的这个东西只是改成球嘛，对不对？同学你看。期望值它的概念是什么？就是平均嘛。所以我现在是不是我只要把这4颗红色的球，你想象这4颗红色的球上面有油漆，我现在把这个油漆怎么样？平均分给每一颗球，就像我把这个袋子里面的总金额平均分给每一个钱币，是一样的概念嘛。所以你看这4颗球上面的油漆，如果平均分给每一颗球，每一颗球应该都会分到1点点。来，你这张画好，每个球都会分到1点红色油漆，对不对？好，那我可以问你，它分到多少红色油漆？这就是平均每一颗球平均的红色油漆的数量对不对？所以它的期望值，来，它的 expectation of x 我们这一题它的期望值，
你就是把4颗球上面的红色油漆平均分给10颗球。同学，这个4/10代表什么？取1颗球的期望值。我这一题要取几颗？取3颗。要乘几倍？乘3倍啊。同学，这个就答案。你知道我在做什么？所以这一题答案是多少？6/5。就是说，如果有时候你写一些题目，就是你的观念很通，让你这个东西就一看就知道答案是什么，甚至连过程都不用写出来，对不对？这个4/10我来做个解释好了。刚才这样讲，有些同学可能会觉得，这个4/10到底是什么？这个4/10指的是每个球的平均红色，这样讲好，不然我也不知道怎么来每个球。的平均红色，就像刚才那个每个硬币的平均价值是一样的概念。那今天如果你考的是计算题这样子写，如果你担心说好像太过简洁其实怎么写会比较恰当一点呢？来，我这边写另外一个 solution 比较保险的做法。但是其实也很快，我们就只要算取1球的期望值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先定义一个随机变数叫做 y。好，我现在写另外一个做法给你看，令 y 表示来取1球。好，因为我们说过嘛，取3球的期望值就是你去算取1球的期望值，取1球，然后取到红球的个数，红球的个数，对吧？好，如果你考试是计算题的话，这样写就应该就比较不会被讲话了好，那 y 的几率分布很简单啊，你看嘛，它的取值，它的几率。那我如果取1球的话，只取1球，取到红球的个数，要么是0个红球，要不然就1个红球。你看这个简单，对不对？就这样，不是0个就1个啊。取到0个红球，就代表取到的是白球，白球有6颗，总共10颗球，所以这个几率是10/6，对不对？那取到红球的几率就10/多少？10/4，就这样。然后接下来你就去算这个随机变数的期望值 ，expectation of y， 这个用看的就知道这个相乘是多少，1乘10/4，对不对？所以取1球的期望值是5/多少？2/5。对啊，取1球期望值2/5。那这个题目要取3球，还有取3球，那就 expectation x， 其实考试就写所求就好了。来，所求，好，我们题目是要取3球嘛，所以你就把它乘3倍，3乘5/2，所以答案就是5/多少？5/6，5/6，这样子有没有问题？可以吗？来，这是第10页的随堂期望值不难，期望值不难，对不对？其实你有没有发现期望值的问题其实跟几率很有关系啊？有些同学期望值不会算，是因为他几率可能出现状况。来，那接下来我们还有几个重要的问题，要来跟同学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来看到那个，应该是要看第11页了，但是我想先跳过，那个等一下我们再回来看。你先翻到12页来，我们先从这个比较简单的开始，翻到12页，来往后翻。12页我们从后面这个讲回来。12页这个随堂给他2个赞。好，这也是常考的一个问题来，请翻到12页。来，这个题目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其实很有意思他说，保险公司，这是个标准题
推出1年期的住宅房屋火险。如果你的房子呢在1年内发生火灾，可以获得理赔金额100万元，每年的保费呢只要2000块钱。那根据呢我们的统计资料显示，住宅房屋发生火灾的几率其实不高嘛，0.0015。那么请问这个保险公司它每卖出一张这样子的保单哦，它获利的期望值是多少？我们把获利的期望值6个字画一下。它要求保险公司获利的期望值。那这种题目，我想我们单刀直入了哈，这个就是我们就这样想，我们就直接来第一个步骤，好，先定义我们这个问题里面的随机变数，令 x 来表示什么呢？题目是说保险公司的获利，对不对？好，那把它写清楚。我们先定义我们的随机变数是保险公司的获利。可以吗？好，我们的随机变数 x 嘛，是保险公司的获利，这样 OK 哈。好，那接下来第二个步骤，写出这个随机变数，好，它所取的值，还有它对应的几率是多少 ？OK 的。好，那请同学告诉我，保险公司的获利有几种情况？其实情况只有2种。哪2种？一种就是有发生火灾，一种就是没有发生火灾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没有发生火灾，那就是 safe 嘛，来写个 SAFE， 好 safe， 好就是安全。今天没有发生火灾，我问同学，如果今天没有发生火灾，保险公司赚你多少钱？2000块，对不对？他不用给你任何钱，那你2000块就被他吃掉。好，所以保险公司的获利是2000块。那它的几率是多少？没有发生火灾，来我看一下哦，发生火灾的几率是0.0015，那没有发生火灾的几率是0.9985，对不对？好，那这个几率写上去，0.9985。好，那有发生火灾，那就是写个 fire 哦，大家都不希望这种事情发生，对不对？好，那发生火灾的几率我们先写上去是0.0015。到目前为止没有问题吧？你会觉得这题目应该还算是简单哈。好，那现在同学问题来了，上面如果发生火灾，保险公司的获利是多少钱？它的获利应该会变成负的哦，因为它要赔你100万嘛。可是同学，他赔你100万，可你还是要，可是你要注意了，你还是有付他保费，所以无论有没有发生火灾，那2000块他都一定要收下来，对不对？所以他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他应该是2000块，他有收你2000块。可是他要赔你多少钱？赔多少钱？他说100万，对不对？好，100万啊，我不要写后面很多，我写中文就这样，就这样，是不是？如果你按照题目去分析，它的几率分布就这样。如果发生火灾，它的那个叫什么？获利就变成是负的，它要赔你，对吧？好，那接下来第3个步骤，当然你说老师这还好吧，那就把它乘起来，对不对？对啊，我们把它乘起来吧。你看哦。这个2000哈，来expectation of x， 好，期望值哈，来2000要乘上这里的0.9985，再加上，然后这里是什么？2000减100万，好，我用括号来2000减100万。好，然后乘上0.0015，对吧？是不是这样子？好，如果我们要算期望值，是不是就这样算？好，可是这边有一个小小的问题跟同学讲，你会真的直接就这样一个一个把它算出来？不会、啊。请问不要你疯了是不是？神经病哦！2000乘0.9985，2000减100万再乘0.0015，你是神经吗？你当然要观察它数据的一些规律性嘛。同学有没有看到这里有2000块，2000画个底线，来2000画个底线，你把它乘开之后，你是不是可以做一件事情，把谁提出来？你可以把2000提出来。那提出来之后，这里是不是有一个0.9985，对不对？
然后后面这里有一个2000乘0.0015，2000提出来，这里会有个0.0015。